各位的主人兄弟姊妹平安，愿上帝甲恁同在。主的恩典是高举咱用，上帝听永袂改变，是过去、现在甲将来，上帝是同款，伊袂改变。伊的主爱、伊的公义、伊的信实永袂改变。兄弟姊妹，今仔日咱还在伫这个疫情非常严重的时节，虽然有的少数的国家已经愈来愈少了，但是全世界仍然也阁真侪的国家，因也阁伫水深火热当中，就是真严重因会将个为算million的人，5million、6million你要到6million菲律宾呢已经170几千，严重。咱的人口，菲律宾的人口才1亿的人较多，但是咱仍然每一日都伫咧生，得病的人咧生，死亡的人也是咧生。当咱看到在世间人安尼，咱的亲人朋友也是拄着在疫情，咱的心中会痛苦忧愁，因的生活出了问题，来求主特别怜悯所以咱来为因祈祷，咱来借着神的话来安慰咱，互咱有信心，互咱得到力量。咱三合额头祈祷，亲爱的主，阮感谢你，多谢你的听痛，阮有法通今仔诚做你的行礼，蒙主的保守，蒙主的施恩赐福，赐阮平安，赐阮永生，借着主耶稣的拯救，阮相信。阮的主耶稣基督，伊的宝血洁净了阮一切罪，诚做神的行礼。阮有永远的生命，所以阮虽然仍然活伫这个罪恶多难的世界，但是阮毋免惊，因为主的永恩，互阮有信心。主的永恩加添阮的力量。求主你来将这款的平安的信息来疏透，怀也阁无有主的福音的人，也无主耶稣的人，互因有法通接受主耶稣做因的救主，也互阮这些属神行义的人有迄个信心，靠着主的恩典，继续的向前奔跑，并且互阮袂记咧主的大使命，当来向还未信靠主的人来相信主，互因也有平安得到生命的保障。阮感谢你。阮安尼祈祷奉耶稣的名，阿门。
各位的主人兄弟姊妹，今仔日咱所要讲的题目，就是恁以为是这样吗？恁以为是安尼吗？这是记载伫路加福音第13章，路加福音第13章第1节到第5节，路加福音第13章第1节到第5节，圣经是安尼讲：当迄个时，有人将比列多将加利利人的血掺杂伫因的祭物当中的代志，就讲耶稣讲，恁以为跩加利利人比正加利利人搁较有罪吗？所以因受即款的害吗？我甲恁讲，毋是的。恁若无悔改，拢要安尼灭亡。从前西罗亚楼倒落来，压死了18个人。恁以为跩人比一切踮伫耶路撒冷的人搁较有罪吗？我甲恁讲，毋是的。恁若毋悔改，拢要这样的灭亡。恁若无悔改，拢要这样的灭亡。圣经伫即2节内面一共讲到2摆，恁以为是安尼？恁以为是安尼吗？这个代志是耶稣甲伊的一家人吼，有人因伫咧做这个时阵，有人就讲耶稣讲这个新闻，讲到比拉多比列多就是罗马的总督来管理这以色列人的代志。因将这个加利利人，加利利是北方的伫耶路撒冷北边的迄个省说恁一个比列多将这加利利的人的血抬死了，将迄个血掺杂伫因的祭物的当中因的献祭应该是着圣洁的，无七掺八掺的，但是因将人的血抬了后，干掺咧迄个祭物当中来敬拜，伊就将这项代志来讲耶稣讲耶稣讲啥物呢？向伊讲，伊说恁想说，恁以为跩被抬死的加利利人比跩别个无抬死的加利利人较有罪吗？
真侪人的思想是安尼因互人掠去刣啊，是因为因有罪啊，因的罪较大。阮这无掠去刣无拄着遮代志，因为阮比因较好啊。那耶稣就讲因个，你以为遮死的人比恁遮无死的人罪较重吗？耶稣说毋是啊，伊讲说人恁若无悔改也是同款要这样的灭亡啊！耶稣佫说了佫讲另外一项代志，就是伫顶摆以前的这个西罗亚楼倒落来，跌死了18个人。那真侪人想说，以为在互这个楼跌死的人比怀无跌死的人较有罪。耶稣说毋是安尼啊！恁人认胆，伊讲恁若无悔改同款恁拢要这样的灭亡啊！这是主耶稣托当时的人，甲现在的人这个经过，这个警醒，叫人着认罪悔改。咱今仔日仍然活伫这个 COVID-19， 伫这个病毒真厉害的点钟真侪人的生活真痛苦定规咧厝内无生理做，无复工，无法通做工生活艰苦有诶因的资源因的财物已经用了咯毋知要怎样，有一家大小毋知影要怎样因的生活要怎样。那么这个耶利米书17章第7节到第8节，伊互咱的安慰互咱的安慰。伊安尼甲咱讲，第17章第7节到第8节，伊讲：倚靠耶和华，以耶和华为可靠的，迄个人有福咯。伊要亲像手栽伫溪水边，栽伫水边，伫河边扎根，炎热来到，并毋免惊，叶也跌壳，还在青翠。伫孤单的日子毫无挂虑，而且要结果子无停。即搭甲咱讲倚靠耶和华的人，以耶和华为可靠的人有福气咯。是对怀信靠主耶稣、信靠上帝的人，咱对神有信心。咱即款的伫灾难当中对神仍然有信心来倚靠伊，咱即款人有福气咯。因为咱亲像一丛树栽伫这个河边伫遐咧扎根你若愈扎根就得到水分炎热的天气来咯，咱毋免惊这个叶会干去，因为个叶反正会青翠伫孤单的日子伫干旱的日子伊说咱毋免挂虑，伊要还在要结果子，上帝还在要供应咱一切需要咱会记得伫先知以利亚的时代，因为当时的王真歹犯罪，这个要责备先知责备在这个王想要甲掠起来抬但是上帝叫伊走去一个溪边走去觅咧。上帝逐日差遣一只乌鸦来加肉甲饼来供给伊的需要，互因食有溪水人啉这个时期因的需要
得到满足。咱今仔日咱来感谢主咱来感谢主，真侪基督徒伫即个时来充当来做神的乌鸦，为基督徒看到人的需要，伊就自动的亲像乌鸦来逐日来真常的来推食米，推迄个需要人的需要来帮助人。这就是神伫咱需要的时阵，伫人需要的时阵，神会差遣人亲像乌鸦来供给咱的需要。无一定是这物质上的，伫心灵上，神爱安慰咱、帮助咱。所以咱属神的囝儿咱毋能惊，咱有主的同在。这可咱一个过去咱凡在有青草，有绿叶，有水通啉咱的灵魂袂孤单，咱的生活毋能惊。主的确要甲咱同在。今仔日呢，咱的经文主耶稣讲讲2摆恁以为人以为什么所发生的错误的观念，会产生危险的结果。一个人若有错误的判断，甲认知就是错误以为的是安尼所带来的危险叫致命生命的危险人常常安尼讲我以为等发生代志了后，拄着危险咯，是财物的损失咯，是将个拄着危险是生命的丧失拄着在命案了后，拄着在损失了后，过后伊逐摆讲一句什么我想说，我以为是安尼呢，但是代志发生了。所以这个阮以为什么代志毋是一项小代志因为这叫咱的生命财产、咱的家庭、咱的将来影响也大。较小代志就生活顶面，有时咱以为是安尼，其实做出来毋对。一摆我要洗嘴去旅行洗嘴，我来买迄个包细海包包内面有2间的，一间起膏，一间是抹皮肤的。因两个送反带，也是送迄个红叫白颜色。我要洗嘴的时阵，随便甲掠一支起来，接咧起面的就洗，发现迄个味素无松真臭真苦看卖咧，都毋是起膏敢若别物颜色我以为是起膏，但是毋是起膏。迄个是还佫细项代志，有个人要修理电伊想说迄个电插电源已经拔起来，伊才去忘怀电，要修理迄个电，欠淡薄去电死，手去烧去，佫去找医生开侪钱，有个人摕打 passport 要出国，迄托柜开去，凊彩落一本伊个家庭的话 passport 去，凊彩落一本就行，到机场的时阵。掀开要办手续，看到毋是伊的 passport 是上海因家的结果坐车佫倒去，结果来时间袂赴咯，飞机飞去咯，结果就佫换另外别个班机咯。伊以为是安尼，结果是毋对。有个人以为伊的手枪是无枪支的，摕起来佚佗，砰一声。家己着伤，有诶，我听着说，伊家己去等死，
就是以为内面无清脂，所以造成这个时尚。有的人食药推淡药再起来食，欠淡薄也无命，因为以为是对的，结果是毋对的。有的人开车本来是要踏迄个 brake， 踏迄个停的，结果是去踏到迄个加速林的，就向头前冲，结果呢惊死人。甚至有的惊死家己，就伤惊伤伊家己的太太，还是伊的亲人，还是伊的厝边。有的人要倒退，这骑打叶，也是发生代志。阮的对面有两辆车趴咧遐，中头一碰头人过，这个车头要 start 的时阵，伊将迄个 gear 骑伫头动，伊这开的时阵，迄辆车就向头前真大力的冲去，拄好有一个妇人人一个女的姊妹，就经过遐伫车咧两辆车中间，就安尼踮遐去人惊死，当场是死去啊！所以，咱若要讲是讲袂煞，讲真侪有人这个以为是安尼，结果发生了真侪错误，甚至命案，甚至着伤。咱伫生活当中真侪以为，甚至咱的信仰以为是安尼，结果呢，信淡、扯淡神、扯淡宗教。结果呢，是害家己，也害别人，有真侪即款的例。今仔日咱伫思想顶面伫观念顶面还是伫信仰、伫宗教顶面以为是安尼，结果是毋对的。有的人以为说我都无杀人也无放火，也无抢劫。我是一个好人将来我相信会上天堂的。伊以为无做这代志，将来会得救，将来就会上天堂。实在是安尼吗？难道你一点都无犯罪吗？以为错了。第二，你一般生活的习惯顶面，还是行为顶面，家己以为我都无点份我以为都无追究我无吸毒我无搞出婚外情也无去找讲找歹歹的女的我是一个好人我将来一定会上天堂。我无做这歹事，我以为我家己会上天堂。以为是安尼，为了做生理家己讲说，我以为我是一个真合格的生理人，我无做假货，我无卖假货，我无骗色，我无欺诈，我无放高利贷，我是一个真诚信的人我是无做假，我是一个好人。我以为我无做这代志，将来一日一定会上天堂，上帝会互我入去。有的人以为说我是凭良心来做人做代志我是一个好人我死了后一定会上天堂。咱着家己无心问歹咧，咱是对得起家己的良心无，靠得住无咱家己良心靠得住无？抑佫有诶伫宗教顶面以为，有诶人以为所有诶宗教拢是教人好诶。难道你会以为是真诶吗？这是真危险诶。这亲像讲所有诶药所有诶药一定是好诶，有影无？无影。南美洲有一寡个人有一寡的人啉毒药死去
因为教主叫因着安尼啉啊，结果呢，迄啉落去死翘翘，有的男的有女的，有的大人有的囡仔，无拢总的宗教是教人好诶。全世界有几千几万的人诶宗教啊，难道做宗教计是对的吗？计是好的吗？计是教人好的吗？信了做会上天堂吗？你以为是安尼，其实到底是安尼嘛？有的人以为啊，随便信一项宗教就会做的咯，只要心灵内面有一个寄托啊，我将来一日嘛是会上天堂啊！这个也是真危险的啊！咱亲像说，我随便食一款的药，随便找一个医生，你的病就会好去了。这是无影的哈，真危险啊！有的人以为说，我啥物都相信，无论什么款的世界的五大教是佛教、道教、基督教这个回教穆斯林也是别物的宗教，我随便信一项。这个叫做什么啊？是说，我若是逐项信其中至少有一项是对的。我若是信对了，我就安全咯。这个是什么啊？机会主义啊，投机主义啊！伊讲伊若是信这个，若无啥我就甲你一骹甲你踢走啊！我搁信别物就是伊将家己比伊所信的神搁较厉害伊会掌管伫伊的手中啊，这是毋对的将会叫做一贯道抑搁伫政治方面来讲真侪疑畏咱知影世界顶有偌侪款的什么主义、政治的思想咯，什么政体咯，什么政治的经济制度，什么 system 咯因为制度虽然是做但是有的政治学家归纳三项是所有的在政治在 system 有三项目的。头一项就是来避免免受外国的侵略第二项呢是要保护因本国的百姓之间的安全为彼此欺负，有安全生命财产得到保障。第三方面呢，因的 system 呢，主要是要互因的百姓生活更较幸福，大家人伫因所管理的这个国度内面安居乐业本来是真好的嘛，这三项但是咱看今仔日世界顶有偌侪主义亲像什么民主制度咯，共产制度咯，独裁主义咯，人民代表大会民主制度咯，这是中国的叫 Democratic System of the People's Congress 这些物件有君主制度 Monarchy System 咯，等，有社会主义咯。哎呀，真侪这主义因的政治的体制各人无同，但是伊的目标也是带动小义。但是因这款的无同的制度有时彼此攻击来攻击去有时水火不相容无接受伊无接受伊，彼此无接纳彼此为敌，彼此来受恨想尽办法要将对方给消灭这拢是什么因为每一个政党每一个主义拢以为因是最得好的所以若有人叫因无同的是非我者就是我的敌人就是一定阮是最得好的，别人是无法好或者是因是有罪恶的，所以信阮遮的这款的宗教阮才是好人，阮才是上天堂
所以别人啊一定会是落地狱的。所以因为心灵内面啊就存在着对方哦有这个仇恨因为用什么啊各款的破坏，互人的迄个衰落，因为迄个思想已经固定，迄个是歹这个好的用100摆200摆来讲伊歹哦，别人也是相信伊是歹的。所以，但是圣经的真理是什么啊？神的话语啊，简单讲啊，几项真重要的。头一项是讲到咱世间人拢犯了罪，世间人无一个是义人，世间人拢是罪人，世间人无一个是义人。罗马书3章23节安尼讲，因为世人啊，拢犯了罪。简单讲，世人拢犯了罪，罪的代价就是死亡罪将来有一日啦，要受审判。抑佫安尼讲，罗马书4章10节12节，就简单讲，亲像圣经顶面所讲，无有义人，连一个也无。无有明白的，也无有祈求神的，都是偏行正路即讲世间人哦，拢是偏行正路。你以为你行是对的路，其实是偏行正路，一同变做无用，一同变做无路用，无有行善的，连一个也无。虽然世界有真侪在政党政治制度但是咱到伫千禧年的时阵，上做王耶稣基督做王，世界的全个拢总无了。所以伫神的圣洁、完全的圣洁、完全的公义、完全的良善，神有即款的标准下面伊个上帝的目睭内面世间顶面无一个是完全人，无一个虽然因有做一件好的代志，但是大部分伫神的目睭顶面拢是伫道德里面无合神的标准。所以世间顶无有一款的政体、政治无一个政府的领袖，无论是总统、国王、主席、苏丹，还是什么款的名称无一个人是完美的，无一个是完全的，无一个是无瑕疵的，因为世间人拢是罪人，世间人拢是无有义的人，不义的人。所以咱看，虽然真侪世间有真侪在主义、在政体拢是啥物呢？不义的人来制定、来发明这个政治制度，什么共产主义、什么民主主义、什么款的政体、社会主义，也是犯罪的人。有不完全的人，家己设立的、家己制定的一个制度。第二项，乃是不义的世间人来治理另外一寡的不义的人的百姓。因此呢，难怪这个世间人在政府、政治内面真乱、真黑暗也就是说，罪人管理罪人。罪人来统治罪人咱看这个世间，要知影有一个平等、公正、公义的社会呢，真恶咱今仔看世界每一个国家，有比较较好的，但是毋是绝对好的；有比较性较好的，但是咱现在看起的真好，但是过几十年变质了。咱看顶摆的一家真出名的国家，哇，什么主义，什么主义真东方，但是后来几十年了后，几百年了后，变落叉叉了所以无论是什么政体，无论
科学是偌进步，无论迄个伊偌厉害、偌好的经济力量，无论你有偌强的军事力量，但是伫神的目睭顶面，拢是不义的人，拢是罪人，拢是无完美的人。求神怜悯，求神怜悯。所以呢，咱世间人啊，无啥物可夸的无啥物通值得骄傲的。正亲像罗马书第3章27节讲，说既然是安尼，哪有啥物通夸口的啊？无通夸口的啊，无啥物通夸口的，人骄傲的。因为世间人犯了罪，世间人的罪恶啊，连算都算袂清拢圣经形容咱世间人啊的罪恶啊，的暗占啊，亲像一领暗占要等杀的。会破衫一样啊！所以以赛亚书64章第6节安尼讲，说咱拢亲像无洁净的人，咱所有加起来，所有的义行啊，好代志做好代亲像一领破佮暗占的衫裤，咱亲像血都会久去咯。哇！咱一阵啊会坐档真好，但是后来都会久去了。我顶摆怎样是一个好人，但是你慢慢直久去，孤单去了。是咱的罪啊，咱的罪孽啊，亲像风啊，将咱吹去就是无去了，死去了，并且无人救过你的名，无人奋力掠掉上帝。原来你遮面无要看阮，互阮因为因着罪孽来消化。所以世间人啊，无一个是清白的，无一个人是无罪的。当人啊，你批评别人，恁有罪用各款的手段来陷害别个国家，还是别个政党、别个乡的，其实家己本来是制定出来，结果你家己犯。今仔日我看到报纸，美国有一个叫做Bannon韩文的叫做班农，伊是美国总统的敌手的部下伫白宫内面也是出名人。今仔报纸讲，伊掠去关卡区，要关20年啊，因为伊贪钱啊。贪真侪款的钱贪污，所以咱看，咱今仔日的世界，咱今仔日的政党，咱今仔日的政治人物表面看起来真清气，真英雄气概讲话铿锵有力，伫实暗中做真侪黑暗的代志。这亲像圣经内面所讲的，什么是贪心、腐败犯法犯奸淫婚外情、拜偶像、同性恋、讲欺骗的话、甩锅就是将毋对的去车托别人制造谣言去陷害人去迷惑人制造仇恨、冤斗。害人谬杀伫网顶来偷听别人的秘密，吸毒、跋筊乞讨女的无相信神偷摕公家政府的钱，以上这些罪恶无论什么政党，无论什么政治的体制。因的总统，因的部下，无论是权的地位，是低的地位，是男的，是女的，拢犯过这些罪，人是无完全的但是人常常用这些罪恶来批评对方来责备对方，讲你唔对，恁犯这些罪，结果呢是彼此批评来批评去，这亲像
咧中国有一句成语讲啊，50步笑百步。什么叫做50步笑百步呢？战争的时代啊，我伫前线的迄顶面啊，哇，看到要输咯，赶紧倒退啦，行去拍死，倒退50步。但是后面佫看者，有诶倒退100步啊，退佫较远啊，所以这个退50步就超100步诶。伊说你看觅咧，因惊死啊，伊真侪毋对啊，退较发远，退100步，阮才50步咧，因退100步，其实因是差不多啦，彼此咧攻击来攻击去，家己都有无同款诶错误甲缺点啊，因反倒当彼此相笑，彼此责备就是50步笑100步。现在的政治人物拢是安尼今仔得势，因做啥物拢会做咧，但是失势咯，但是别人也是责备因。所以主耶稣对世间人有一个提醒有一个警告。提醒啥物呢？主耶稣互人一个 warning， 伊讲说：恁以为做加利利人比别个加利利人较有罪吗？做加利利人互迄个害死，并且将因的血掺咧怀祭物咧当中，但是怀无死的加利利人减会搁较无罪吗？怀死互人拍死怀较有罪吗？耶稣说毋是啊。所以人常常看到别人拄着问题咯，就责备啦，就责备是恁才是有罪。伫2008年四川的汶川大地震有69000人死去，有17000人失踪有真侪外国人就咧笑中国伊说恁看，因为恁中国是犯罪所以上帝要用这来刑罚恁但是有诶国家逐年诶旋风树林诶大火叫这个疫情诶真厉害，真侪人死去真侪人得这款诶病症，有人也是笑因说，因为上帝要刑罚恁。咱菲律宾逐年也是做防台死伤也是损失也真大，有人可能也是安尼来对待会讲本地的人。但是主耶稣要问遮个人，伊讲恁连带恁以为遮死的人比恁较有罪吗？其实无恁也是有罪。伊说，所以恁也毋通批评别人毋通去论断别人。恁毋通以为恁比因怀较善良，恁以为你批评人，你就是较高尚，你无罪。别人怀死的人伫灾难当中牺牲死的人就是较有罪，并毋是安尼伫今年的年头中国有几万人得这款的染着这款的病，有几千个人死去。这初期呢，有一个国家的总统就论断讲，是因为这个恁是中国的病是东亚病夫，所以是该死的用这款的来论断那是耶稣无安尼讲。耶稣警告世间人讲，耶稣怎样讲呢？向全世界的人警告，是我甲恁讲，毋是安尼，是恁若无悔改拢要这样会灭亡。人若无悔改，拢同款会灭亡所以人上帝咧呼叫人着悔改。伫罗马书第1章迄搭讲到真侪在罪恶我昨仔也是有讲到真侪款的罪恶。咱若好好思想者，到底咱是毋是有犯罪的罪恶？咱应该着谦卑落来，
向上帝认罪悔改，接受耶稣做咱的救主。耶稣为着咱世间人，钉死伫十字架顶，流出宝血。为什么耶稣无罪，那就死啊？那就被钉死啊？是代替咱世间人有罪，叫咱用信心来接受、相信，伫咱的心中，耶稣伫十字架顶的迄款代替的罪啊，就临到咱。耶稣替咱受刑罚，咱相信，咱就得救了。所以圣经讲来讲，神听咱世间人上帝毋是说神听无一国人，也无讲说神听什么政治制度的人，无论是什么党什么制度，拢是世间人，上帝拢听的。但是这项真重要。恁就接受主耶稣伫神的面头前认罪悔改，来接受主耶稣会做咱个人的救主，这个人就有得救了，就有盼望了。毋能够亲像主耶稣所讲的，恁若无悔改，恁就即款的灭亡，就无需要搁灭亡咯。因为神听世人，甚至将伊的独生子赐托因，叫一切是所有的人。相信伊的，无至到灭亡，反倒当得到永远的生命。咱感谢主，今仔世间顶有偌侪人信靠主耶稣，因的心中有平安，有将来的盼望，有一个拯救，因内面有永生，诚做神的儿女。伫灾难的时阵，有上帝甲因同在，要安慰因，互因有信心。经过上帝的世间人，咱世间人最大的问题是啥物啊？常常是指责别人的毋对，无看清家己的罪恶，这是非常的危险。咱以为怎么耶稣讲说，以为咱是安尼无罪，其实咱伫神的目睭顶面，世间人拢犯了罪，所以咱逐个人就悔改认罪来归向神。亲爱的朋友，你若是伫神的面头前，上帝责备你，上帝感动你，互你知影你是一个罪人。那么你应该谦卑伫神的面头前认罪悔改，接受主耶稣，咱就袂即款的灭亡，咱会得到永远的生命，将来伫神的国度要享受永远的福气。你愿意吗？咱信主的人，咱有主甲咱同在，有主的安慰，有主的力量，要甲你同在，要照顾你。就是咱世间的这个肉体无去，咱也毋免惊，因为咱的灵魂甲主同在，直到永远。来三合阿头，亲爱的主，阮感谢你，今仔借着你的话，搁再一摆来提醒阮，来警告阮。阮若无悔改，仍然要这样的灭亡。多谢你差遣主耶稣基督来到世间，为着阮世间人的罪，被钉死十字架顶。阮若接受主耶稣，阮的罪就得到拯救，得到赦免。耶稣对死来个活，就证明伊已经得胜这个罪恶，得胜这个死亡。凡来是相信主耶稣的人，上款要得到永生。阮感谢你，主啊！阮今仔日活伫这个世界黑暗罪恶，并且有真侪病痛苦难临到的时节，阮需要安慰，需要力量，需要上帝的帮助，上帝的赏赐。阮用品所需要的，在求主按时奖金互阮。阮感谢你。求主的名得到荣耀，阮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